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景，这是过来给客户维修一个售后。客户说他这个淋液隔断，就是下面的这个挡水条已经松动了。他这个下面的挡水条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他这个是小孩子用，可能经常去踩，不小心会踩到，或者是会踢到，就形成了这种情况。现在它松了，但是不会漏水。客户就是觉得它这里很不习惯，就是看着它松松垮垮的，就是说要过来把它术后给处理一下。也就是把玻璃拆下来，然后底部再打些玻璃胶给它重新连上。如果这个时候你不拆这个玻璃，你也底部也是可以打些玻璃胶插进去，也是可以连住的。但是这种玻璃的话就是比较好拆，因为它是一字形的，靠上面这两个吊轮卡片给它卡住，我们就要把这两个螺丝给它卸下，然后把玻璃抬出来，这样子我们就更好的操作，也就是可以把下面这个导轨更好的拆下，然后把下面的水分给它抹干净，然后你再用玻璃胶粘上去就是更牢固，毕竟也就是一个售后。然后我们维修的话，肯定是从根本的去治，就是说我们这个修一定要把它修好，一步到位。就是说你不能说以后它还会形成这种样子，松动。其实它为什么会是这样的松呢？因为这个都是每个人的使用情况是不一样，所以才导致这种情况。像我装了那么多，还是头一次遇到这种情况的。现在这个导轨也要给它抹干净，因为它边上也是有玻璃胶的，还有水分，我们要用纸巾把它抹干净。下方这个时机的中间点，我们就是按照定位式的打玻璃胶，就是一个点一个点的堆积，这样子它中间的导轨就可以粘得住这些玻璃胶。它下方这个轨道它中间是空的，凹进去的，所以这个地方你打一点点是起不到作用的。所以我们这个就是尽量都给它堆得高一点，然后再把那个下方的导轨给它压下去。没有，每个点我都要把它加到最高，以防它以后还会形成那种一提就会脱落。但是如果说你形成了那种习惯，你老是去踢它，就算打螺丝你也是不牢固的。所以这个我们还是要根据自己的使用去注意这些细节。下方这个导轨它就是起到的两种作用，一就是固定住这个玻璃的轨道滑动，还有就是说挡水，就是起到这两个作用。还有现在也有一些淋浴隔断是下方无有导轨的，就是比较方便，但是它还是有，但是就是没有那么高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如果说做成这种情况的时候，可以根据我们下方的实际的高度来去定这个导轨的高度。在下方这个导轨就连上去了，连上去就把这个玻璃给它重新安装上去。装这两个玻璃，很多人以前问我是怎么装的，现在就大家可以看得到。我挂这个玻璃的时候是先挂一边，这种技巧的话，大家也是可以根据自己的熟能生巧，就是说自己的经验去判断。现在这一边的话是挂上去了，我们先锁住一边，那边的话我们先不挂，然后把这个螺丝先给它固定住一个螺丝，然后再把这边的玻璃给它抬上去卡住，我们的玻璃就整体挂上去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安心的锁这两个螺丝。其实像这种一字形的淋浴隔断是最好装的，是最简单的。
像安装件的师傅们都是比较喜欢装这几个小黑色的垫片，千万别忘记了，给它塞回去，这是起到了装饰美观的作用。有下方这个导轨，里边外边都给它打上一层胶，也是起到固定的作用，还有就是防止漏水的作用，就是这两个作用。这种玻璃胶，这些售后问题也就是很简单，就是懂的人一看就知道怎么操作，不懂的话就是琢磨半天都不知道怎么解决。好了，咱们这个售后就处理好了，等它干透了以后就是非常牢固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阿锦的视频，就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吧。然后面找不到我的视频，大家拜拜。